芬兰，一个人口有550万人的国家，占地338,000平方公里，位于欧洲北部斯堪的纳维亚半岛，地理面积上面差不多有70%都是森林，10%是湖和河，其余的地区就是耕地或者城市。芬兰的这个地理环境都令芬兰在一个运动中特别犀利，就是赛车。而芬兰培育出的车手在拉力赛的赛事中都表现非常出色。当然在这两个痴线佬称霸之前，如果你觉得 Formula One 没有竞争， Sebastian Ogier 赢了由2013年到2018年之间六届的 Road Rally Championship， 简称 WRC 的冠军。而 Sebastian Loeb 就赢了由2004年到2012年间九届的冠军。两位法国车手连续为法国赢了15年的 WRC 冠军，但在两位出现之前呢， WRC 的冠军一半都是由芬兰车手获得的。 Tommi Mäkinen 和 Juha Kankkunen 都更加是分别四届世界冠军。而芬兰的赛车手当然都有在其他赛事出现，不少芬兰国籍的车手都曾经参加过 DTM MotoGP， 都有芬兰籍的车手。 Formula One 就更加不用说了，有曾经赢过世界冠军的三位车手。第一位芬兰籍车手冠军 KK Rosberg， 舒默加生涯之中唯一惊过的车手米加夏健伦，以及各位都非常喜欢的拉高伦。当然还有出名的列图，代替过舒默加的 Mika Salo， 世界第一好助手保达斯，以及历史上面最快的芬兰籍车手高华拉伦。不是我说的，是 Amazon 数据说的。这次我想说的是，为什么芬兰这个人口相比之下这么小的国家，怎样培养出这么多犀利的芬兰籍车手呢？因素主要就有几个：芬兰地形、芬兰人的性格和当地的文化。先由地形开始讲啦，当地的地形构造是其中一个主要原因。当地的地形70%是森林，不少人都居住在乡郊地区，令当地想成为车手的小朋友有很多空间发展。更加有一些父母会在小朋友未够考驾驶执照的岁数之前，就已经给架车他们在空地上面揸，令他们小小个已经开始可以学揸车。另外他们从小就开始在野外环境长大，令他们从小个开始就已经熟习了怎样在松软而且凹凸不平的地面上面驾驶，例如泥地、碎石地等等。而这个地形都令他们很小个就开始学习到怎样控制车和油门，就算在城市里面长大，他们都要学习在雪里面驾驶。因为芬兰有一部分在北极圈里面，令到他们的冬天非常之长，而且多数地方都会被雪覆盖，令芬兰人在一开始学习驾车的时候已经要学怎样在恶劣的情况下驾驶，令到他们很懂感受车的动向。他们知道在差的环境中几时要减速、几时加速、怎样令车转向、怎样令车继续向前行等等，令到他们在赛车里面有很大的优势，特别是拉力的赛事。当拉高伦被问到是什么因素令到芬兰在赛车里面这么成功，他就答话：是我们的路和很长的冬天，你一定要是一个非常好的司机才能够在芬兰生存，我们的路很多都是好滑或者是凹凸不平的。另外一个地理因素就是因为很多人都住在乡郊地区，他们从小小个已经开始接触拖拉机等等的机器，而这样都培养了不少芬兰人对机械工程的兴趣，同样令到不少车手都能够在年轻的时候已经开始了解机械工程，都对他们的车手生涯有不少的帮助。芬兰车手有这么好的表现，还要依赖他们简单率直的性格。这个性格令芬兰车手多年来都生产了不少名句。Steering wheel, claps on steering wheel here. Hey, steering wheel, somebody tell him to give it to me. To whom it may concern. Thank you. 而他们访问的时候对答简单，多数都是一只单字就完事了。Oh yeah, it was so easy, you can't believe it. No, it wasn't. Was that the best start of your career? Third to first, boom, straight in. No, not really.如果他们问你问题，你最好就简单直接地答。So that we add 5 seconds to your time after. 做嘢唔好拖拖拉拉，他们有问题就问，有嘢想讲就讲。对某些人来讲可能是比较难受，但是这个性格都能够协助到车队的发展。始终诚实都是队伍入面的基础。你说是不是呢？
芬蘭人都有非常獨特的賽車文化，雖然不少小朋友和 Formula One 車手一樣，在年幼的時候會參加卡廷的比賽，但是當他們到合適的年齡的時候，不少車手都會轉到當地一種傳統的民間賽車比賽。當地傳言就說，只要小孩子能夠望過個胎盤就會參加這種比賽了。賽會規定，只要車手是14歲或者以上就能夠參賽，而比賽會根據車手的歲數和性別分開組別，每組都會有6名參賽者的預賽，第一名會有7分，第二名會有5分，第三名會有3分，如此類推。每位車手都會參加幾次的預賽，而在每一位車手都完成預賽之後，賽會會計分，最高分的6位車手會進入決賽 A， 之後的6位會進入決賽 B， 如此類推。決賽 A 入面的贏家呢，就是整場比賽的總冠軍。比賽能夠使用的車呢，只要是家庭用車，有4個位，不是柴油引擎，不是中置引擎，不是全輪驅動，而能夠符合安全標準就能夠參加比賽。而這種比賽都還有一個獨特的規矩，每一輛車都有1500歐羅，即是大約14000港幣的價值上限。比賽後如果有人希望以1500歐羅買低你的車，你必須要將車賣給他。這個系統令參賽者不會過度投資在戰車上面，保持比賽公平。你要參考一下啦，不用望啦，是你啦。而這些比賽都通常會在每個週末的郊野地方進行，賽道通常都會在鬆軟的地面上面或者柏油路上面。正常的賽道會長大約 2.4 公里，而賽道設計通常都會限制賽道的最高速在每小時80公里左右，但是都有賽道的最高速在每小時120公里。這種比賽容許車手在比賽中有接觸，但是不容許車手特登製造意外或者危害到其他車手安全。這種比賽能夠培養車手控制賽車的能力，同樣令到車手參加拉力比賽的能力更加強。見到這些車手在泥地將車控制自如，就可以看到他們的油門控制能力和對車移動的感應有多敏捷。但是不少當地人都會視賽車為一種興趣，車手在當地沒有足夠的資助幫他們開始他們的生涯。雖然這樣令到不少車手的生涯在未開始就已經完結，但是同時將心理質素和能力比較弱的車手淘汰了，留下的呢就是芬蘭最頂尖的車手了。最後講到心理質素，芬蘭有 SISU 的這個概念。 SISU 是一個當地人經常會用到的字，這個字不能夠被直接翻譯到其他的語言，但是這個字背後代表的概念就是勇氣、意志力、堅定的決心和在逆境中依然能夠做最好決定的能力。 SISU 這個概念在芬蘭非常普遍，而且歷史都非常悠久，小朋友小小個就會學習到這個概念，而 SISU 都是芬蘭文化的一大部分。這個概念非常適合賽車這種運動，無論在幾危險的情況下都堅持繼續前進。 Mika Salo 接受訪問時有說過，芬蘭人通常都是非常固執、妒忌、自私，芬蘭人會希望先令自己表現好，之後才會到人家表現好。你這樣說的話，我想 check 下他的出生證明。另外 Salo 都提到，芬蘭車手通常都是非常冷靜，不會犯很多的錯，情緒對我們的影響不大。芬蘭人和其他人一樣都有時候會被情緒影響，但芬蘭人天生能夠全力投入賽車，並且不會被自我懷疑的思想影響到，幫助到不少芬蘭車手成為冠軍。 Salo 最後都加了一句，只要道路和地形不變， SISU 的心態永遠都會是芬蘭文化的一部分。這個 SISU 的心態還能夠協助車手應付逆境。 SISU 這個概念能夠令到一個人突破他們以為有的心理限制，讓他們更多毅力和意志力渡過難關。就如米加夏健倫和 Ari Fantanen 兩個車手的故事，夏健倫在 Formula One 生涯入面經歷1995年一次意外之後，令他頭骨骨折、內出血、氣道受阻，並且令到他的聽力終身受損，但是他努力康復之後都決定重返 F1， 最後成為兩屆世界冠軍。而 Ari Fantanen 是1981年 WRC 的冠軍，並且是歷史上第二位芬蘭籍的冠軍。他在1984年 WRC 阿根廷比賽的時候發生嚴重意外，他的駕駛座在意外期間斷開，令到他在車翻騰的時候在車裡不斷打滾，令他四肢、
背部、肺部都受到重创，在受伤期间多次面临死亡，但是他花了18个月从伤患中康复，之后再打败抑郁症，在1987年回归拉力比赛，之后再赢到著名的达卡拉力赛4次。就算到现在都能够看到 Sisu 的表现，保达斯在每一站都受到批评，包括我啦，正所谓打者爱也嘛。但是他每一次赢了比赛之后都以一句 To whom it may concern, fuck you 来回复，可以见到芬兰人的意志力究竟有多坚强，他们并不是容易被打低的人来的。现在暂时并没有下一位芬兰车手接近 Formula 1， Simo Laksonen 在 Formula 3打滚，而 Nico Kelly 就曾经是红牛青训计划中的其中一员，可惜被红牛解约，现时在 European Le Mans Series 的 LMP3 组别比赛，但是拉高伦现在可能续约继续留在 Alfa Romeo 一段时间，保达斯又只是31岁，应该会继续留在 Formula 1更加长的一段时间，所以 Formula 1这段时间应该继续会有芬兰籍的车手，在未来几年都绝对有机会有芬兰新秀崛起，就等我们拭目以待啦。今集就讲到这里先，如果各位喜欢的话记得 like 和 subscribe， 如果各位想知道下一次几时 upload 的话，可以按下面的钟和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多谢大家收看，下次再见。